今天和你分享一个好吃的酱香羊蝎子。羊蝎子浸泡3到6小时，泡出血水，凉水下锅焯水，去除浮沫。先做一个秘制香料，把屏幕这些香料全部打成粉，油热下入葱姜蒜炒香，加2勺黄豆酱，1勺蚝油，1勺柱侯酱，加入秘制香料，小火炒熟炒香，加水烧开，放入羊蝎子，加洋葱、干辣椒、胡椒粉、鸡精、糖、陈醋、料酒和一罐啤酒，加开水没过食材，炖煮到软烂。出锅后加盐调味，放小米辣和香菜。天气渐凉，来一锅酱香美味的羊蝎子吧。